百万、几千万的时候，可能我们会心里会跑出一个想法：我要马上来新冠，我们要不讲当到为什么而活？很可能有很多答案。我要说的是，这些答案，我所想出来的答案，都是在问，也都在寻求上帝，在寻找神，寻求神。有一些人不会问这些问题，就像没有解问，他们直接就去寻找刺激，然后他们直接去寻找刺激去终身，就在那个原住民主题公园的那个栏杆那边，坐在那边3、4个人，他们围在那边啊，在那边就地上有瓶瓶罐罐，地上也有那个叫做。又长寿就有7星的这样子，就在那边扫过他，我每天经过我都会看一下这样子。他们也11500，进堂贡献2500元，合计是53427以上。好，宋龙。不好意思。受上帝的祝福。然后呢，到一个我让耶稣基督的地方，奉耶稣基督名来聚集的弟兄姐妹，因着我们认识他，我们寻求他，我们就知道他在我们中间来做奇妙作为的上帝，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。阿门。小学的时候，小朋友自己说。秩序的上帝，好，让我们可以在我们预定的时间当中，来享用你为我们所预备的饮食。你赐福我们身体在享用的过程里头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很舒服的来把它吃下去。我们也纪念你在我们当中所做的功。我们谢谢你，听我们的祷告是靠耶稣的名。请开动。没有网再来这边拿网哎，那个米其林。今天我们今天关系，你们辛苦了，是感恩生命的。
非常辛苦了，哦，谢谢你们。我们弟兄团去唱一首歌，好不好？好，钱威仪来带动。用阿妹说的啊？用阿妹的。没事的。来，你敢起来？吃饱哎。先把晚上的先拿来唱啊！好，你发音了。我们会唱什么？我是都可以的。哥哥爸爸真伟大。我捡到了呢。还有弟兄姐妹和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大家都很隆重，今天能够参与我们的节目，我们给他们一个原住民的掌声好不好？原住民的掌声，不够大声哦，再来一次，原住民的掌声。好，yang kami dari Kapolok itu Pak, anu tempat-tempat kami merurai kami lebih tahu，还有一个也是很，今天也是庆幸了哈，也是关于我们自己的家庭了哈。因为我们刚出院嘛，今天能够莅临在我们这个现场，我们也是很感谢神，神也是让他一个又活到这个健康的身体哈，我们给他感谢一下，也祝愿这一辈去，愿生命的掌声。好，来，我们那个鲁加油，你们会不会？会，弟兄。有请各位坐下。没有协调性，坐下。预备。来，我们。呀，嘿呦，会不会？嘿呦。嘿呦啊，嘿呦啊呀！jika butik kami dan rayaan nanti syong, naik baru raya kami tiniskan nyelapin ling-lingan，今天跟姊妹们好，我们再给他们一个最好的那个好，我们再唱一首《Makaman Anamo》。感谢的很好。哎，你说叫我唱歌，可能你是那个五音不全。哎，很感谢，谢谢。这个等下我们大家的预备动作哦，不要愣在那边哦。那buka-buka，来kita mati nih mahanet dapat beli。4、5、6、7、5，这个叫性功能的教这个2、5、6、7、wah ini kita buat lebih singkat ini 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
4、2、3、4，加一个动作，最高难度的，ready，预备起，头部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别弄真大力个表，1、2、3、4，加油，对，3、2、3、4。Bersama lawa ayat Musa. Halo, aduh, halo. Iya mai hong hai yan, oh yon yon hoi yan, hoi yan hoi ye yan, taruan oh hai yan, taruan hoi yan.加州那阿妹山路是要上台，很少机会你上台。会唱的原住民只有一首而已。曾经好几十年前，我跟我老婆结婚的时候唱过的。Untuk nangis di muda serasa cinta memang ayat alun